来看台大伫温州街有一片日本时代的宿舍，民间团体是指控讲台大最近这10栋已经拆掉12栋了。9月，这家历史学者周永和的旧厝拆掉，24又搁拆掉人类学者陈其禄的旧厝。民间团体是呼吁讲，财政部应该爱检讨台大校外国有地管理的状况，嘛爱台大把旧厝搁起倒来。 抗议台大霸凌文化资产，守护台湾文化起家厝。民间团体大声发出不满，因为台大第24甲温州街52项的陈其禄旧厝拆掉。陈其禄在生时做过台大教授，嘛是伫遮完成文化资产保存法的制定，会使讲是推动文资保存的起家厝，即马说互台大拆掉。民团表示，台大10年来伫附近已经拆12栋老厝了。有居民看到有历史文化价值的建物互拆掉，嘛表示失望。监察院报告都指出来了哈，他10年他只有这个关于这个文资的这样的一个委员会呢，10年只开了5次会议哈。那这是到去年为止，我们很质疑这2次的故居的这个拆除呢，是否有经过这样的一个他的委员会的审议。民团批评台大用无钱管理来下体拆厝，以7成公有地配合3成的私有地来途径，互公有地私有化。因要求政府监督全面检讨台大身为国有土地管理者的实质。自地自建，依照围绕条例，它就可以进行都更。可是为什么他不要？他用700多平方公尺的土地，要扩张到1500平方公尺的土地加进来。只要临街的私有地，就可以让私有开发者予取予求，任凭他宰割。台大在这里面没有捍卫他们自己主要资产的一种责任跟权利。民间团体嘛，呼吁全面来监督台大百货基金用途，应当加了解文化资产的文书价值，卖互台湾经济商业利益主导社会发展。台大表示，陈其禄旧厝因为内政能力无达到标准，才来拆掉。未来会整理伊的研究成果和资料，放到台大人类学的博物馆展藏。记者刘尚如、郑俊尧台北报道。